现在我们就准备收拾东西啦。这里面整个都是我们需要做饭的一些用具。这是我们的camping plate，就是吃饭的盘子。还有喝咖啡的杯子。这个棉花糖非常的重要。我会解释，在之后我给你们解释。还有咖啡杯，还有我们的camping light， 满满的一大箱。然后这个呢是我们的 tent， 这是一个4个人的 tent。我就是想说2个人住的话会比较宽敞。下面是一个 cooler， 我们会把我们所有冷冻冷藏的食物放在这里面。Hello， 现在在车上，然后现在的道路非常的拥挤，我们需要开将近50分钟的车程，然后到达目的地。那我们就crazy。看一下，看对面的车非常的多。今天是周5，所以所有的车可能都要开往周末的旅程。所以呢，我们一会儿见喽。So we are going to camping. This is my first camping experience. I'm so excited. 我老公说 Hopefully I'm not burned. I'm not. I will enjoy it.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晚上要居住的地方，是一个 campground。我们 parking here， 然后往里面走，就可以在这边吃东西。然后 here is the fire， 那是我们的 tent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里面，是我们的 sleeping bag。这边周末的时候比较火爆，所以很难订到位置。如果喜欢的朋友们可以提前上网预定一下。现在呢，我们已经都准备就绪了，然后就是做一个简单的晚餐。因为现在已经比较晚了，现在已经7点44分。
我们准备这些青菜呢 ，potato 土豆还有洋葱都是我们在家准备好的，然后带了一些 beef meat。现在我们来做早餐。我们今天早晨做的是blueberry pancake with little bit of banana。
Hello， 刚吃完早饭，一会儿我们可能去周边散散步。啊，心情真的超好。总之呢，我们俩都很开心。觉得这一次，这个周末的小的 vacation， 我非常的喜欢。希望以后我们会有很多的时间做这样的事，让我们整个人都觉得非常的放松。今天的天气还不错。觉得听着小鸟的声音，觉得这里就是很亲近大自然。总体就是好的。Hello， 大家。我们准备出发喽。现在我们去登山。这里没有什么太大的山可以登，但是有很多小的 trail， 我们可以去走一走。现在我们要去的是一个国家博物馆，关于所有美国的战争的一个博物馆。那么大家就跟着我去看一看吧。
这是我们最后一个晚上在这，明天我们就要离开这了。先开始了啊！Okay, that's good. Good? Yeah. Yes.